果然不出所料啊，这个水冷又出问题了，还是有了咔咔咔的噪音。我问了京东的客服，京东说你还是退吧，我们必须要换一个皮的牌子。这个牌子是匿名的360的水冷，所以我们现在给它换上去，看它是不是不会有问题。之前那个牌子它是京东的官方的，所以它可以申请售后，直接退了就好了。这款呢不支持7天无理由退换，如果你开封了以后但是有这件问题呢，应该是会有售后的。那我们现在给它拆了放上去，看看有没有问题。这个水冷的安装是有点问题的，因为我要这样装，但是这个线呢接的是在这面，应该线要往到移到这边去，所以呢，刚刚看了一下，这个风扇呢应该要自己把它拆下来，把它转个方向，把这个线头移到里面去。虽然这样装的话，这个地方就没法装了，因为这地方会挡住这个风扇了。我这边还有个风扇，所以呢，我要把这个重新给它改装一下这个应该是拆得下来的，把风扇把它转个方向再装上去。这个呢是它的装在底板上的一个支架，对，这样套上去，而且每个支架都可以看到这里呢，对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个支架它是有卡位的卡位不同的卡位，像1700的支架，1700的CPU 呢就放在这边，115叉就放在上面，所以我们这个是1700的，我们就放在下面来，对，这个是装在主板下面的，然后呢，它这个水泵那个头这边是这样一个支架卡在上面就 OK 了，装上去，这样子转上卡住的，没有螺丝上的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把它装在主板上面试试。装好了这个风呢已经装好了，风扇也都转了，而且光线这个颜色风扇的颜色也同步了。声音呢？很安静，我觉得是可以的至少没有之前那个咔咔咔的声音了。这个目前暂时来说这是新装的，暂时来说是没有问题，没有声音。希望能用久一点吧，因为没有问题，我们就不会再去做售后了。至少目前来说是没问题，因为它的保修是3年的，所以呢有问题我们以后再去安排。OK。